好的，继续来玩什么了？我们今天可能要讲第二只角色。那第二只呢，就是达格，比拟万象。那你可以看到技能也蛮帅的。嗯，他有的啊，都可以。有，现在神魔的卡片还蛮漂亮的。你可以看它的外框哦。这次给你们参考一下。先收个人吧。好，我们今天可能要来打第二关吧。这是突然跑出来的是吗？糟糕了！现在是礼拜几？为什么只有第一局啊？那我们今天解决终极好吗？我觉得你挺喜欢，来吧来吧，偷看一下聊天室好了，消失了。洛佛克也蛮帅的呀，二六，这也蛮可爱的。咱们继续，紫色呢？黄色、蓝色这样的呢？哇，这只也蛮帅的，木神、文明。哦，这只是最终的 BOSS，有点神兽的感觉。好了，我们今天手机游戏就到这里哦。我是要给你们看一些线玩比较 OK 啊。等一下，这边有些线玩哦，蛮帅的。